乡村兽医修猫修狗的一天，他吐的有点血色儿，然后就怕急性出血嘛，然后送医院了，说胃黏膜增厚，然后那宠物医院当时说，哎呀，这个不中啊，查生化查啥的，然后就说可能什么胃部派出胃肿瘤，给我吓坏了。就昨天我看他又吃草去了，他吃草催吐，然后吐了点黄沫之类的，查胰腺。胰腺查了没问题，胰腺肝儿功都查了。那就简单肠胃炎。其实我在外头坐着等的时候，他这还长个疙瘩，这咋回事？这是你皮肤病吗？那咋整？给他擦药就行。你看，这个就是主要治疗肠胃感染了啊。这个人就是给他涂那个皮肤啊。这个治皮肤病的这个10块钱啊，这个是1块5一片，这一共15，两样加起来是25。是养了一只小狗，然后它现在刚2个月，它就是有点吭儿咔的，这2天都有点严重了，它有轻鼻子。大概体重是多少？1.36千克。你这狗小啊，省药。一个是止咳的，一个是抗病毒的。1天2顿，一顿1/4片。多少钱啊？这是2块钱一片，8片16。它是脚上长了个肉垫儿，然后它还有耳螨，它那肉垫儿上给它多长了一截，最近这2天发现的。没事，给它去个耳螨吧。直接给它滴滴液，让它软化了，让它自己甩下来。还甩了啊！动，加油滴液呗。有。滴液就行。这个不收钱。嘀咕半天不收钱不是。使劲的是你，因为我。他不吃饭，2天不吃饭了，然后不吃也不拉，上个月吃完驱虫药，然后贼瘦，然后呼呼掉毛。那行吗？软便不拉。38度，体温正常的。哎，看着今天头不像有病的呀，给他开2片药，给他调啊。他1天1片，喂3天啊。哎，1天。1块5一片，10块5。那他咋了？吐，还拉稀，是这种黄色的，然后今天白的了。稍微有点啊，有点是吧？哎呀，有点就是啊，进食进水，然后针对性的给他用药，就是消炎的、止吐的、止泻的、止血的，然后抗病毒的。然后他不吃就是维生素，高糖这些能量给他补的，让他来扛这个病。治疗期大概5到7天，这个治疗费用呢大概1天100。行。摔了一跤，然后他那个后腿儿就缺了的，支棱不起来的，搁那走。然后带他拍了个 X 光，然后人家说骨头没事。确实没事，我再盖试试啊，这个牙咋还要掉啊拔吧。2块钱一片，10片20。心脏得大，然后气管后面就废了，他气管有事吗？压着肺了，肯定气管也有事呀。心脏肥大引起的，压迫着肺，然后再压迫气，这是管心脏的啊。他1天吃2次，1次半片嘛。我前2天给他喂了点咱人吃的那个止咳糖浆和甘草片，有没有说起到不好的作用？没事，他的源头不是在气管上，他的源头在心脏上。这个是平喘的啊，这个是中药，这个1天3次，1次3毫升。这个呢就是偏肺平喘。心脏病那个药啊，那个是2块钱一颗，10块，要维普，33块5。然后这个眼睛没有精神头，但是吃饭什么都正常。这咋的？这眼睛是不是撞伤了？没有，他就突然就这样了。昨天那不可能，你看他这地方有个包啊，估计应该是撞的，自己玩的还是撞的。那他就怎么办呀？就滴眼药水就行，就行，试试。这是他的那个抽血的报告上的，昨天在上面写了疑似猫瘟，昨天10点钟的时候吐了一种黄绿色的液体。哎呀，在我这测的是没有，明天来咱们再接着测一个，因为他刚输完液，用了抗生素啊啥的，可能就是检查不出结果来。如果他晚上回去有实力的话，我给他拿一个这个药啊，这个是补血的，补血补铁增强抵抗力的。一个猫瘟测试25加一个那个补血的15，一共40。还没有打成这类的。
你咋了？不寻思昨天和之前花的钱有点远。